两个男人长着一样的外貌，却都在用枪指着对方。49号杰克只好放下枪，请求先把无人机关掉。这时小美也跑了过来，另外一个自己看到跑过来的小美，瞬间也恢复起了记忆。杰克趁机上前夺掉他手中的枪，两人顿时扭打在了一起。同样的思想让他们很难分出高下，最后用出夺命剪刀脚的49号技高一筹，转身看向小美，却倒在了地上，将小美抱到一个山洞内，准备回基地寻找药品。杰克看着写着52号的飞船，瞬间明白了怎么回事，原来他们都是被克隆出来的。为了让彼此间不能相见，泰勒空间站设立了污染区，驾驶飞船回到了52号的基地，拿上可以治疗小美的药，转身再次见到了52号的维卡，劝说他跟着自己离开，可维卡依然不同意。回到小美这里，成功的治好了她的伤，二人便回到了老摩根这里，决定帮助他完成计划，把核弹放进飞行器内，设置好了路线，准备驾驶无人机飞回泰勒空间站。随着大门打开，敌人的无人机冲了进来，对着基地内的人类疯狂扫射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战斗，消灭了3只无人机，同样也付出惨痛的代价，不止破坏了基地，而且把飞行器也破坏了。这时小美建议按照泰勒的要求，把自己带上空间站，杰克只好把她放回休眠舱，驾驶原来的飞船飞向泰勒，途中查看小美拿回来的飞行记录。原来50年前，作为队长的杰克驾驶太空船前往泰勒查看，眼看接近泰勒时，突然产生的吸力让飞船失去控制。杰克看了一眼自己的爱人，便把放有休眠舱的船舱脱离，自己与维卡被泰勒吸入。回到现在，表明来意的杰克驾驶飞船驶进了泰勒内部，看着两侧无数个自己与维卡的克隆体，心里不是滋味的他来到了泰勒的核心，停下飞船，拖出了休眠舱。令人想不到的是，里面的人不是小美，而是老摩根。原来小美进入休眠舱之后，被杰克带回了自己建造的世外桃源，知道被骗，泰勒立刻派出无人机，随着杰克按下按钮，这一刻，人类终于赢得了这次胜利。转眼3年过去了，小美带着自己与49号的女儿在这里平静的生活。这天，女儿看到树林中走出很多人，原来是52号杰克带着剩下的人们找到了这里。两人看向了彼此，到此本片结束。这是阿汤哥13年拍摄的遗落战记，科幻元素满满，经典的电影是语言无法展现出电影的魅力，建议大家看看原片。